江南的陈奕迅校长及许瑞根。有很多小吃吃不到的。还可以配衣服。来，大哥你好。我的话可以。都是人，都是人飞的。今天你要去这里。Thank you.
海景钓上还不错，蛮好的。那后来你在唱歌的时候，是。是的，通过举办圣诞感恩聚会，传达学校的关怀与温暖，与本校特殊教育学生的活动，将祝福传达给师生，对于特殊教育学生有更多的。各位也可以观赏他们各式的表演以及祝福的分享哦。是的，发挥爱世人的大爱，在圣诞佳节时联合。现在为大家，首先是慈祥又帅气的许文志创办人，掌声欢迎。气质优雅的林慈祥荣誉董事长，和和蔼可亲的许淑敏。
歌是用什么国语歌曲？创办人说没耶，他在环球有一个活动，他最关心的活动。各位同学，你们知道是哪一个活动？活动非常多，但是创办人跟我讲，这个活动哦，他一定参加，而且足足两。各位可爱的，非常让他疼爱的，非常要跟你们说，你们力争上游，努力用功，不受各种的困难绑住，这样的一个突出。他说，各位同学，你们就是非常宝贝的。哦，我听了以后就觉得，哦，我给你哦，我今年一定也要参加，就是我们的生命展会。然后我们创办人说，他有好多好多的想法，包括捐一点啊赞助的，不过这不是一点点哦，非常啊温暖的支持。另外，创办人跟我讲，我记得那个他一定会准备，还有包括你们吃的餐盘，要有什么做，让你们觉得很受尊重，很温暖的机会啦，大家相聚在一起。我听了以后，哦，原来我们在各个方面，我们都有的表现。我昨天在校会议讲了16点。哦，各位知道我们也好，或者世界的一个整体美容造型的比赛也好，或者我们餐饮的厨艺的奥林匹克的比赛也好，老师的一个论文，老师的一个升等，各欣欣向荣，力求卓越，这个就是各位的精神。各位的精神是什么？努力向上，是不是？我们要多感谢各位，我们感谢创办人，我们感谢董事长。董事长昨天回来，他们温奶回来，温奶，他从那里知道温奶有非常好的幼儿园，他希望能够为我们幼保系的师生创造更多的国外交流的机会。国外实习的机会，国外就业的机会。各位同学，一个午餐，我在这里是不是可以请求各位，我们要对新加坡来的好朋友表示欢迎啊！欢迎。我们这里来今天陪同我们各位参与的各位爸爸妈妈啊，亲爱的家人，今天的谢谢他们。环球有今天，我们有好多专业的、有爱心的，大家说是不是啊？谢谢老师。当然，最重要的是表现啊，非常的优秀的各位同学，站在我前面就是我们燕婷同学啊。刚才董事长燕婷说到什么？不知道燕婷最近可以领10万块？最近。讲这句话的时候，好像比自己的小孩得到多。第一个要感恩的，就是父母亲、家人对你的照顾，勇气是最值得你们感恩的，这就是第一个要感恩。第二个要感恩的，就是说，你的天使到了学校来，主动的照顾你。包括在电梯口，你的车子调整方位，让你顺利的进出我们的电梯，这一些一举一动，爱是无限永不止息的，所以你们要感谢这种爱，这种爱就是同学们给你们的爱，无时无刻在照顾你们，在学校，在一切照顾你们。
要感谢的就是对你们的教育学习，所以我们今天也请了好几位教授，他们都是非常的有信仰的，然后呢他们能够发挥他们爱心来照顾你，所以我也请他们一起。刚才校长讲了，第一个我们这些感恩以外，我希望我因此燕婷刚才校长介绍很多了，我看到他的报告我非常感动，我说燕婷你的报告写得比别人好那第二个呢，他没有从来不会缺课，上课研究所的课他不会缺课，不会旷课就是了。那么像这种坚持奋斗，包括他在出车后生命临危的时候，我第一次跑到医院去看他，我说燕婷你要坚强，你要辛苦，上帝会保佑你你放心。那一个撞到的那个人，大概警察局已经在处理了，他告诉我第一句话是什么，他说我希望他也平安，不要去追究他一切就让他助他人，这个人是伤害到他，他还是去宽恕人家，这一种精神是很了不起的非常了不起。特别请他出来就是要做一个见证。那我有一句话，就是希望你们忘记背后背后就是我刚才讲的，你那一些成长的过程、学习的过程、到社会上去的过程，整个一切的环境，你们都比别人痛苦，比别人辛苦，比别人困难，这一些不要记在心上，过去了，忘记背后，忘记过去的你的辛劳。那要怎么样？要努力的面前，努力面前的，面前是什么？面前就是我是一个大学生，我是要学习，我要成长，我要奋斗，我将来要成功。那燕婷也就是一个范例她得到世界的大奖。那这一种努力面前是最真实的，所以我希望各位同学永不放弃，永远不要放弃。你有理想，你有抱负，你就不要放弃，你要坚持到底所以我看到一个故事很美，他说走他的理想走，还走到碰到那个墙壁他以为已经没有路可走了，结果他转一个弯，上帝就在那里等他。所以这一种非常伟大的故事伟大的故事，当法国派来一个大使到美国来，他要见华盛顿总统，那他刚好去了以后，他很多人在那里祷告，刚好有一个人跪在那里祷告，然后呢他说那我们在这里干嘛，我们一起找总统那么陪他的人那个告诉他说，总统华盛顿就在跪下来祷告，祷告完了就要见你。他是这样的感动，所以在美国独立的初期是一个国家，就是华国支援人才经费什么都支援美国，所以美国人你看看他对德国对这个华国一直了不起。所以我就是要告诉各位同学，只有两个字，一个就是感恩，一个就是坚持，那你的人生他一定会成功。所以我今天非常感动的，就是说连新加坡的九位同学，九位也能够来参与我们的这个圣诞，我每一年都要坚持这样的一个，我告诉董事长校长说，我们这个要从这里来照顾我们的同学，从环球科技大学让他发，我终于得到了，不但是环球，连新加坡九颗星都来替我们发光发热。
啊，这个就是谁啦，就是上面的人派来的关怀我们。所以我相信环球科技大学在董事长校长的领导下，我们这一份爱一定会发扬光大，创造我们的学校的辉煌的历史，那你们将来也会有很好很好的前途啊！凡事感恩，凡事坚持，努力到底，人生最后一定是成功的。祝福大家圣诞快乐，一切喜悦啊！佳音都要今天下午报到，我们整个校园充满了我们圣诞的快乐与平安与喜乐。谢谢各位，谢谢。讲话之前啊，我请董事长呢代表我，就是送一条很美丽的领带啊，给我们的燕婷，还有一位燕婷领带啊，燕婷送给你，我那边看看看啊。请大一下啊，还有一位啊，我们请董事长送给吴怡慧同。同时用餐的同时呢，我们接下来还有许多精彩的表演哦。
包含我们深藏同学深海八光云的太鼓表演，包含我们嘉阳同学的大提琴，也请同学各位师长一边用餐的表演。叶老师，叶老师，叶婷邀请您。可以讲你一起一起比赞好不好？环球赞不赞？赞。OK。晚上就要开班了啊、哦！谢谢谢谢校长，好，谢谢校长。我现在有为我们带来大提琴表演，掌声鼓励鼓励。Thank you.
师、家长们都好吗？好。不怕睡的。现在我们看一下这地图，你们知道新加坡在哪里吗？知道。知道，就在这个东南亚马六甲半岛的最尾端。台湾就在顶山的北方那里，距离差不多搭飞机的话。
们就来关怀我，为什么每周都有看法。那他还问我，然后我跟他讲说自己的状况，然后那时候蛮紧张的。那他们就说没关系，会再唱吧。好，一张喽。
谢谢大家，谢谢两位同学。接下来，星星就像天使一样，它会引导我们走到你的帮助跟盼望里面去。好，那耶稣降生在马就卑微，在所有有需要的人、有需要的人的需要上面。感谢我们的创办人，我们的荣誉董事长，还有我们的校长，他们的心里面真的有一个爱，那个爱。好，就是不管环境再困难，他们好像天上的星星要引导我们的学生，他们可以突破。好，所以你今天看到燕婷，好，你现在今天看到我们这两位出来分享的学生，就可以看到在人没有什么困难，神不能帮助他们的，上帝不能帮助他们的。好，所以我们面对很多的黑暗，我们的确需要天上的星星。好，所以呢，今天呢，最后呢，我们有几位我们学校的老师还有我们新加坡的朋友哈，还有我们一些妈妈，还有我们的老师们，我到今天呢一起。是神的儿子，然后
后降生为人来救赎我们，然后给我们爱跟恩典。哦，所以他是给我们爱跟恩典，跟我们同在的啦。哦，我们拍拍手，拍拍手。好，那个我还有，好，我还有三个问题哈。来来来，所以老师知道今天晚上有大的好康。然后后来下面就会唱中文啊 ，OK。